我们聊聊怎样能干好酸性焊条接丝。大家好，昨天直播是吧？咱们聊了接近10分钟。一个老弟说：“马哥，我干了6年电焊，你说我最简单的酸性焊条接丝都干不好，是怎么回事？”我说：“你干过别的吗？我别的没干过呀。”说真话啊，酸性焊条接丝是最不好干的。它的焊条，它干活是把铁腿细、铁腿薄、铁腿像喷雾一样。比如说在平焊型，在立焊、横焊、仰焊时，焊不好药皮不好去。像高温高热时药皮不好去，手抖时药皮不好去。那么电流偏大、电流偏小，药皮不好去。或者干活是吧，你一点失误都不好去药皮的。所有焊条中，碳钢里酸性焊条接丝可以说最难干的。铁嘴细薄，像方物一样。你们看看506、507，它夹渣吗？能干好酸性焊条接丝才能做到天下无敌啊！还有昨天有个问题啊，问我说：“马哥，你说学活是学薄板学厚板呢？”我说：“当然是学厚板了。”那评论区，哎呦我去，你真搞笑都是。切记啊，如果你想干这行业，一定要干厚的啊，只有干厚铁才有机会挣钱。干薄铁就点呗，点漏再点呗。如果想干这行业，切记练好酸性焊条接丝天下无敌。还有，能把薄铁学会了，也不算手艺。关注我，咱会持续分享干活真技术啊。剩下时间把这个立本焊干完，看看操作。比如说这种立焊时，电流适合走锯齿，电流偏大走反越阳，超大电流走第3种手法正越阳。焊条左右垂直，下倾夹角约10度，焊接电流调到95，不用加推力，不用加起弧电轴。起头时适当预热，两侧停，中间略快一些。现在走的吧就是锯齿手法，以保住的边线为基准。这个东西吧，手抖一点，药皮都不好去。我们看看耗后最终成型。关注我，我会持续分享干活真经验，这不就行了吗？